风味汁哦，啊，风味汁的做法特别注意哦，就是你先给它一个自串，这个关键地方就是这个自串有没有？一定是你要放什么，它是对应关系，有没有？啊，后面的话你再用什么？把大刮胡代表是将来你要塞那个变速的位置，啊，用大刮胡表示。如果你不要格式的，像之前我们还有什么中间加个冒，加个冒号点二 F 取到，啊，因为我们这边不是要去格式化它，我只是要把后面的变数塞到里面，这个方法最简单。啊，之前九子乘法表有带过吧？哈，有印象吧？九子乘法用那个方法最简单，而且很多地方程式如果用 format 来做，会让程式简单好理解。像这里我发现用 format 是最简单好了解，因为我写过很多种方法，后来发现那些方法，因为你必须要串嘛，太复杂了，这个方法最简单哈。那只是说你要习惯就什么，后面呢就是 format 的话，记得就怎么样，就是再把它点一下，那么这个字串我还要再放几个变数进来，所以点下去之后你就打一个 format，有没有啊？format 的话呢，后面就是分别一个萝卜一个坑的把它放进去。哎，不过记得哈、哦，刮胡数量前面因这个 print 本身，哎不。这边没有哦，多一个，OK 哦，那就是再把后面的那个什么 list 二里面的第几个嘛放过来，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分别的放一个，哪一个 list 二里面的第一个，那就零啊，逗点1234，那我的习惯用复制啦，我建议用拖拉加 Ctrl 键就贴就过去了啊，那这样的话分别就怎么把我们的这一串啊，最后记得这个。因为电话后面会有换行，所以把电话换行这部分加上去哦，那这样就 OK 了。然后把它 print 出来，看如果也成功的话，尤其这一段很重要哦。你千万不要以为你很有自信，像很多同学不知道为什么这么有自信哦，一 run 啊就错了，错了呢，那就问我说老师为什么错哦？哎，有的时候说真的，其实 run 应该是你要看出错误啦哦。看出错误是不是我的责任哦？OK，不要好像感觉每次都考老师。我觉得每次其实说真的，你要学会就是你要马上看懂到底哪边有错，这是你们必须要熟练的。因为以后呢，你要把大量资料写到资料，这个非常重要。OK 啊，如果哎看起来都没错哦，那就应该 OK 的话呢，就是再把它什么这几行把它注解取消掉。就可以成功了。那后面我刚刚有多增加一个叫 draw table，就这个有没有？如果假如说你一直新增一直新增，它会重复资料，所以我们可以加一个 draw table if 这边是 not 嘛，if exists 这个如果存在，就帮我 draw 啊，意思说把这个 table 给砍掉啊，这样的话我们就把它 insert 啊，run 应该 OK，那就成功了啊。成功之后的话呢，我们再把它怎么样？再把它做查询哦，所以这两段我都有把它放在云端上哦，所以这边的话，这一段刚刚在第几页？第52页哦，就是刚刚这一段我写的，哎，我更正一下，这个是用 SQL Mini，应该是在这里写入练习这里，好，这个应该在第50页哦，一模一样的，第50页的下方查询结果就第二段哦，OK。那另外的话呢，哈，我们后面有补充哈，有一个 SQL Mini 啊，不过这个你可以自己再参考一下。还有就是说，如果你要查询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用关键字查询，比如说我想要查询哈，刚刚这个地方呢是全部查出来，可是你想说，老师我只要查某个会员呐，比如说我想要调出某个会员的资料怎么办？很简单，你可以像刚刚一样，多一个 x 等于什么呢？等于就是哪一个，所以这边的话，查询编号，那我们可以怎么，在这个上方哦，把它改一下，请输入它的编号，然后呢，在这个 select 的这个后面加一个 while 的一个叙述，哪一栏 A 栏如果等于哪个编号的话，OK，它这个注解，这个就把它注解掉，OK 哈，那这样的话呢，如果我今天要查，哎，你那个。比如说，一般都有会员证嘛，啊，条码机 B 嘛，B 之后那个输入，其实那个条码机呢，就等同帮你敲键盘啦，只是说那个条码就转换，然后会最后按一个 Enter，
所以啊，如果说他编号，他的会员 25号 ，Enter， 就把他的会员资料有没有给查出来了？啊，当然他查出来一定是全部资料了。啊，你可以针对哪一些栏，比如说我只要哪一栏，select 后面这边哪一栏啊，比如说我只要什么，他的姓名是 B 栏，那你可以 B 栏，然后跟他的什么电话，电话好像是哪一栏 ，A B C D。B 栏 ，OK 啊，不过这个缺点就是你还要自己记得哪一栏，不然的话你就给他一个实体名称啊。只是我有时候上课为了便利啊，用 A B C D 好像比较简单，啊，不然每次同学还要去把那个名称想出来，哇，太麻烦了。所以这个地方一样嘛，如果我这样嘛，他的电话，他的名字跟电话，25号，他的名字跟电话给我一下，哎，出口啊，哪里有错？ 因为我这边给5个，可是我改了2个，所以怎么办？你必须把这边怎么样，再改2个，有没有？只剩2个，这样才 OK， 因为这边我只要 B 跟 C 嘛，所以回来它变成只有 B 跟 E 了哈，啊，所以你底下不能说你给啊，还有这边栏位名称只剩下什么姓名跟电话，跟手机 OK 哈。 好像之前有一个什么新闻是说那个健身房教练，然后他用了自己的这个，然后就是看哪个会员可能长得比较漂亮，然后他用自己的权限把对方的姓名跟电话取得，然后私底下偷偷的跟对方联系加赖或怎么样 ，OK 哦，那这样会不会就类似像这种哦？所以如果你会资料库操作的话。 不过这是违法行为哦 ，OK， 刚好想到 Enter 的话呢，有没有刚好就姓名跟手机哈、哦？所以如果你只要取得哪一个人的编号，他的哪一些电话啊、他的资料了哈、哦，你会用这个方式来做。啊，后面当然还可以用关键字查询啊，比如说你可能知道那个人他的关键字叫，姓林什么某什么什么之类的哈、哦，那你可以用关键字或者日期查询。 等等的哈，那这个部分待会再来看啊，请各位先试一下，把刚刚的这个哈，就是资料写入跟查询哦，试着完成哈，因为这两个应该是最重要的啊。如果你做完新增 OK， 查询也 OK 的话啊，再来删除跟修改，请自行练习，因为跟刚刚一样，有没有？比如说你要删掉哪一个会员的资料，刚好。 可能编号哈，也许他条码一 B 啊，你要退哈，就 B 一下啊，反正就把它退掉了啊。比如说第45号的那个会员要退会员，那你就用 delete 嘛，有没有 ？delete from 啊，然后 member 01 啊，然后会有他的什么呢？编号就 A 栏 ，A 等于几号？哎，43号 ，Enter， 那这个会员就会从你的 table 里面删掉了。 不过理论上哦，一般我们当然实际上，作业应该不是直接删，而是应该把他的资料搬移到他是历史会员，就是说有一个 table 哦，可能就怎么样，可能就是说你曾经是会员的一个 table 里面，把它先复制过去，再从目前会员删除，不然的话以后你要查历史资料，就没有了。OK， 所以哈，这个部分的话可以再练习看，如果说。 假如你要删掉，但是呢，你不要永远删除，你应该先把那个会员先把它移到他是旧会员或者是什么曾经会员的资料里面。那当然你可能还是要建一个 table， 然后把资料呢放进去之后，再把这个人删掉，我觉得比较合理啦。不过这个可能又要再做一些哈这个变化。那请各位试一下。那还有另外就是说。 查询哈，我们有一些比较进阶的查询方法，那请各位稍微练习一下哈 ，OK。